本名有余，其名为鲲。此刻直伏万丈深渊的巨鲲，在惊涛裂岸间已成垂云之鹏。它掠过亘古的风，背负着创世之初的秘密，带领我们一起走进《山海经》。前些日子，我们在扭阳山遇到了能让人子孙满堂的路树，还找到了可以治疗脚茧的玄龟。告别了扭阳山的奇景，我们继续向东探寻。再行300里，便会看到一座沉寂的山峰——地山。这里景象颇为独特，山间溪流纵横，水声潺潺，本该是生机盎然之地，却寻不见一丝草木的踪迹。然而在这片看似死寂的山坡上，却潜藏着一份令人惊异的生机。这种名叫鹿的怪物打破了这里的宁静。它们行路健硕的耕牛，却不安于水域，反而栖息于这干燥的山坡之上。更令人惊奇的是，它们拖着一条巨蟒般长尾的同时，肋下竟还有如薄纱般的翅膀。陆鱼遵循着古老的生存法则，夏复苏，冬蛰伏，它们与四时同息。《山海经》记载，只要吃了它们的肉，即便是那些常年纠缠不休的臃肿毒疮，也会在这份神奇的滋养下顿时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带着对陆鱼的惊叹，我们继续东行400里，产元山的险峻与荒芜扑面而来。这里同样是水脉丰沛，溪流奔涌，却依然是寸草不生，一片赤地。但是就在这看似绝境之地，一种名为类的奇兽悄然出没。它身形似山野间的狸猫，却透着远超同类的狡黠灵动。最引人注目的是，它身上垂下的皮毛如同飘逸的长发。每至春天来临，类兽就会自动怀上幼崽。没错，它们拥有雌雄同体的体质，无需伴侣，自身便能孕育新的生命。古老的传言称，只要食其肉，人心中的嫉妒之火便会如烟云般消散。这样的奇效，要不要也让你的朋友试一试？收起对类的震撼，我们再向东前进300里，就到了本期最怪异的大山鸡山。这座山仿佛一个阴阳交汇的起点，南坡玉石星罗棋布，而北坡则生长着形态各异、充满生命张力的奇树怪木。然而就在这怪木的深处，栖息着一种名为伯夷的异兽。它外形似温顺的山羊，却拥有着令人瞠目的构造。它的4只耳朵敏锐地捕捉着山间的每一丝动静，而那双洞察世事的眼睛，竟不可思议地生长在宽阔的背脊之上。传说中，若能披上它的皮毛，便能从中汲取无畏的勇气。纵有万般恐惧，也会在顷刻间烟消云散。然而鸡山的怪异远不止于此，山林间还盘旋着一种名为昶夫的怪鸟。它形似家鸡，却彻底颠覆了我们对生灵形态的想象。这洪荒异种的存在本身就是对常理的挑战，而现代一些不良商家为谋取暴利，竟不惜代价开始培育这种怪鸟。据说古时富有的主人会购买昶夫的肉给雇工使用，食之者便能精神抖擞，不知疲倦，日夜劳作，而极少需要休憩。见识了鸡山这光怪陆离的异兽奇鸟，难辞一惊的终章已近在眼前。而这里栖息着一些形神诡谲的山神，我们下期见。